快速认识中国兰花品种。春兰，一干一花，偶尔有两朵，植株矮小，这是春兰独有的特征。蕙兰，一杆多花，假鳞茎小，花色常为浅黄绿色，花味浓香。剑兰，又名四季兰，一杆多花，假鳞茎较大，花味清香。墨兰，又名抱穗兰，一杆多花，假鳞茎较大，每苗叶子3至5片，叶带形，花味浓香。寒兰，一杆多花，花常为淡黄绿色而具淡黄色唇瓣，也有其他色泽，常有浓烈香气。圆瓣兰，一杆多花，假鳞茎小，花瓣上有多条清晰的纵纹，花味幽香。春剑，一杆多花，假鳞茎小而不明显，叶子有硬软之分，花香宜人。